那么讲到禽流感呢，农委会主委陈宝基每次因为禽流感的问题到立法院备询，都会因为自己的名字被立委亏。而过去呢，他总是笑笑不回应，但昨天真的生气了，因为有立委对他说：“没菜立就宝基啦，因为你现在连宝基都不行了，把他的鸡呢改成了是鸡鸭鱼肉的鸡。”不过这下子陈宝基是忍无可忍，回呛立委说：“请你尊重父母亲给我的名字，不要再用这种方式来质询。”